在今天的影片中，我想和大家分享我最近去东京的一趟旅行中发现的一些好吃好逛的宝藏美食和景点，其中包括经久不衰的百年鳗鱼老铺，和近年来在东京一直有着超高人气的话题甜品店。另外，我也将走进东京的平民商店街，去带您挖掘一些既便宜又美味的 B 级美食，还有在寸土寸金的六本木爽吃 CP 值超高的本地人烤肉店。在影片的最后，还将带您登上东京最新的旅游地标麻布台之丘的免费展望台，以及欣赏初春时节樱花和东京塔同框的无敌美景。如果您对今天的内容感兴趣的话，就请把影片继续看下去吧。今天是一个工作日的早晨，趁着今天可能游客比较少，来吃一下东京很有名的鳗鱼饭尾花。它就是位于南千住站，从南千住站下车大概只要走个5分钟就能到。这个沿路也有好多他们的指示牌。尾花是东京最知名的烤鳗鱼名店之一，在食客心目中有着很高的评价与人气，想吃到就必须提早来排队，所以我特地在开店前提前了近1个小时就在店外排队等号。虽然11:30才开门营业，不过11点不到店里的工作人员就会把菜单拿给排队的顾客点单，以提前做准备。11:30一到，轮到第一批用餐的客人就会被带进装修风格非常有日式风情的餐厅内入座。尽管已经提前点单，但不知是因为现烤鳗鱼非常花时间，还是一次只能烤的数量有限，等我的鳗鱼饭被送上桌时，已经是距离我入座后的1个小时。如果大家不想干等，建议可以另外点一些其他的开胃配菜，边等边吃。我这次点的是含税6600日元的乌纳居蒲烧鳗鱼饭。打开红色的漆盒，香气扑面而来，光看这个鳗鱼的色泽就非常诱人，没有又黑又硬的烤痕，鳗鱼的纹理清晰可见。尾花的鳗鱼是用关东的制作方式，先清蒸后沾上酱汁炭烤入味，鳗鱼肉非常的软嫩细腻，用筷子一夹就会断，鲜甜的酱汁渗入鳗鱼的肉内，调味恰到好处，再撒上山椒粉，使口感更有层次，搭配着颗粒分明的米饭，真是一口接一口吃到停不下来。随餐附带的几片腌制的小菜提神解腻，另点了一碗放有一片香菇的鳗鱼干汤，喝起来则是有淡淡的鲜美。总体来说，尾花确实对得起东京最好吃的鳗鱼饭之一这个称号，在我吃过的众多蒲烧鳗鱼饭中，它给我留下了清新脱俗、余味留香的食感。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一定还会再来二访。如果你也喜欢吃日式鳗鱼饭，相信尾花一定不会令你失望，不过要记得来提前排队，因为即使像我选在一个下雨的工作日上午，在11点前午市的第一轮排队客人已经满额。据说这边每天的午市只接待2轮客人，晚上的话是3轮。另外这间店只收现金，每周一周二休息，大家务必注意它的营业时间，以免白跑一趟。现在来吃吃看开在表参道这边一间很有人气的甜品店，叫 Afternoon Tea Love and Table。 那家店据说他们的千层水果蛋糕是要比 Hubs 更加好吃，我今天就为大家来试试看。
说起日本有名的千层蛋糕，可能大家都比较熟悉 Hubs。 不过最近我也是无意间才看到有人推荐说，这家名为 Afternoon Tea Love and Table 的千层蛋糕味道更好。恰好遇到下雨，发现他们店就在附近，于是就决定进去喝个下午茶，躲雨休息一下。菜单上蛋糕都是搭配着饮料成套一起卖，一块蛋糕加一杯饮料的价格差不多落在2000日币左右。我点了季节限定的草莓千层蛋糕和一杯冰的伯爵茶，不得不说这块蛋糕的第一口就有惊艳到我，满满的草莓，新鲜多汁，奶油口感轻盈且不会腻，一口就能品出这块蛋糕的用料选择非常讲究，不愧为被很多人誉为千层蛋糕界的天花板。虽然价格是有一些小贵，但看在它的味道、颜值、用料都非常用心的份上，还是值得来一试的。这间店在东京的新宿和表参道都有设店。我这次去的表参道店附近还有非常多的潮牌精品店，各种在日本当下很人气的品牌在这里都能找到。逛街逛累的话，顺便进来吃个下午茶，真的是很不错的选择。现在我来到了户越这一站，今天我要去东京都内最长的一条商店街，就叫做户越银座商店街。我现在已经来到了地面上，出站后看到的就是这样一幅景象，看起来这个户越站应该是一个居民区。一出站走了一分钟就已经看到了这条商业街，但是它有被这一条大的马路分隔成两段。今天虽然是工作日，但是看起来这个商业街还是蛮有人气的，应该都是住在周边的居民来这条商业街上购物。据说这条商业街全长是有 1.3 公里，所以是整个东京最长的一条商店街。那今天趁着天气还不错，所以我就准备逛逛看有什么好吃好玩的东西。这过铁道的场景就真的非常有生活的气息，我曾经小时候也有每天会遇到过这种过铁道要等列车先通过的场面。户越银座商业街给我的最大感受就是这里非常贴近生活，不同于在东京表参道、银座这些地方到处都是一些高大上的餐厅，这里的餐厅价格都非常亲民，更多的是一些普通人日常能够消费得起的店，而且不单单是日本的食物，各国的料理也都能在这条商店街上找到，选择相当丰富。除了餐厅之外，这里还有各种超市、服饰杂货、花店、按摩整骨等等各种各样的商业形态，可以说生活机能是非常齐全。对于游客来说，如果你厌倦了新宿涩谷这些人挤人的观光区，偶尔来一下这种朴实无华的商店街，近距离的观察普通生活在东京的人平时的生活样态，或许也是来东京旅游时一个不错的选择。看看这个超市草莓的价格只要299，
399，但是在东京那些商业区，基本上草莓没有低于600-700的。虽然这边的草莓好像看起来稍微小一点，但是吃起来应该味道都差不多。主要是因为这里是在生活区，所以价格就便宜不少。刚才吃那个小笼包还有鸡粥，纯粹是因为我自己私心想吃这两样东西。但是大家来日本旅游可能更想吃一些日本的食物，所以现在我要带大家来吃一下这一间叫户月屋的饭团店。这应该是这条商店街上非常有名的一间卖饭团的店。它的特色在于他们的饭团有40多个品种。这个店就是长这个样子，那我现在就进去吃一下吧。它门外还有这个英语的菜单，那说明看起来这里应该也有不少游客是慕名而来的。网上很多人所推荐的这间饭团店，我心想普普通通的饭团能有多好吃，带着疑惑我走进了餐厅。进店后首先要在自动贩卖机上点单，菜单有日文和英文，我选择了店家最推荐的那款鸡蛋黄配肉燥饭团，以及一碗辣味增猪肉汤。师傅会根据点单的内容来亲手捏制每一个饭团，端上来的饭团给我的第一印象就是分量十足，一口咬下去，酱油浸泡过的蛋黄和慢火炖煮的肉燥搭配相得益彰。不过最令我叫绝的是，这个饭团所选用的大米色泽晶莹剔透，颗粒饱满，口感细腻香甜，绝对是我所吃过的日本米中的精品。另一点的味增猪肉汤也是鲜辣味美，给料十足，搭配着美味的饭团一起吃，满满的幸福与满足感。吃完后我终于明白了这间饭团店的过人之处，如果大家以后来户月银座，记得也一定不要错过这间不可小觑的 B 级美食。当天的晚上我去了上野，看到一间店门口有不少人在排队，也许是从众心理作祟，看到排的人也不是特别多，我也就加入了其中。一开始我还不认识这间店，结果在网上查了一下，这家名叫 Gyukatsu Motomura 的店是把炸牛排在日本推广开来的先驱，很多亚洲其他国家的观光客会专程来吃，因此他们家在东京、大阪等不少日本城市都有开店。全店的菜单只有一个套餐，就是炸牛排。这间店的特色是端上桌的炸牛排已经裹上面衣，被炸得半熟，切成四条状的炸牛排光看就已经令人馋涎欲滴。然而令整个用餐体验更增乐趣的则是食客需要自己动手把炸牛排用餐桌上被烧得炙热的石板稍稍煎一下再享用。听着炸牛排在石板上被煎得滋滋作响的声音，很难不让人食欲大开。随餐附带的酱油、山芥末、海盐等各种调味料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搭配，尝试不同惊喜的美味组合。套餐中还包括麦饭、山药泥、明太子、味增汤、高丽菜和马铃薯沙拉，最后以卷饼作为甜品收尾。总的来说，自己亲手在石板上来煎每一块炸牛排算是蛮特别的用餐体验，再加上味道确实不错，所以如果排队的人不多的话，这间店我应该下次还是会愿意再来回访的。现在我是在地下铁六本木车站，那今天的行程呢，我是先要在六本木车站这边附近吃一间好多日本人推荐的平价烤肉，应该是一出站就能看得到。吃完烤肉之后呢，我会去到下一站，也就是神谷町，也是坐同样的地铁线，在那里我会参观一下近期日本新建成的最高的大楼，也就是麻布台 Hills。 这个店的位置很方便，从六本木地下铁二号口出来，
在这个全家楼上，就叫肉圆，熟成烧肉。那我现在就去尝试一下这间店是究竟好不好吃。这里已经看到它有五式套餐。这个就是店内的环境，看起来中午也是蛮热闹的。这边有分1000块还有1500块的套餐，我就点这个1500块，因为这个肉看起来多一些。这个上菜的速度非常快，才坐下来1分钟，它就已经上齐了，所以非常适合周边的上班族来这里吃。这个大的套餐里面应该是有5个品种，包括3元豚，还有3个不同种类的牛五花肉，以及1个薄切的牛舌。这边还有1个沙拉、米饭，以及附送的汤和饮料。这样一个套餐就是1500日币，还是蛮划算的，特别是在像六本木这样一个地方。中午1个人或2个人来这里吃都非常的方便。那这个肉的品质肯定不是那种高级和牛，但是说不定也蛮好吃的，所以现在我就来试试看吧。我刚吃了一下，它味道也确实还不错，特别是以这个1500块这样高 CP 值的价位来说，我觉得也是没什么可以挑剔的，因为这边毕竟是六本木，其他的餐厅消费都非常高，能找到这样一家定价那么佛心的餐厅已经是非常难得了。所以难怪现在工作日中午外面还有那么多人在排队，加上店里也有好多人。老实说，它每一种肉的口感都还不错，我觉得算好吃的。然后它这个蘸酱味道也不错，是我喜欢的那种蘸酱的调料味道。现在已经吃完出来，我总的来说这间店还是值得一吃的，虽然味道不能说是顶级，但是看在它的 CP 值上，如果大家中午正好在六本木附近，可以来这里一试。现在我已经走回到了六本木地铁站，在这里我要坐一站的地铁去神谷町，参观一下最近新建成的麻布台 Hills， 那边也是近期东京旅游的新名所，我也是第一次去，所以也带大家一起去看一下。今天我所搭乘的是日比谷线，那很有趣的是，无论是六本木还是神谷町还有虎之门，那这3站都全部都是由三大厦株式会社所开发的，无论是六本木新城还是虎之门大厦，然后今年的最新的热点就是在神谷町的这个麻布台 Hills。 那我现在就从六本木坐一站地铁去到这个神谷町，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吧。在神谷町这一站下车，据说是从5号出口出去是可以直接到麻布台 Hills， 一出站就可以看到这个麻布台 Hills 的广告。果然这边就是地铁直接连通这个麻布台 Hills， 这里地上也开了很多这种看起来非常精美的店铺。果然是最新开业的商场，所以这些店铺的设计都是和日本目前最新潮最当今的一些设计理念所匹配的。这里是麻布台 Hills 的场外，那发现这边已经有开了好多的樱花，
感觉春天真的是越来越近，这些早樱都已经开花了，这个漫长的冬天也终于要自将过去。这一区可以给大家坐下来休息，然后这边外面也有一些小摊，好像是在卖那种可丽饼。还看到一个 Family Mart 的高端店，看起来这个装修跟普通的 Family Mart 不太一样，果然是开在这种高端的办公楼里。这个陈列室做得更加的整洁，然后设计也是非常的新颖，而且店里的那些文字都变成了英语，反而没有用日语，可能这边的顾客比较国际化一些吧。我记得好像虎之门那边也有一间，忘了是 Family Mart 还是哪一间便利店，也是看起来比一般的便利店要更加高级一些的感觉。这边的三楼，这个全部都是餐厅，但是每间餐厅都设置得非常有格调，然后还有各国料理都在这边有，除了日本料理之外，还有法国、意大利、西班牙，以及亚洲的印度、泰国，以及一些中式的料理，在这边都能找得到。但是每家店看起来都很高级。这边一间法国的餐厅，价格好像也没有想象中那么贵，有8800的套餐，也有13200的套餐，但是今天是已经预约满，看来这边刚开业，所有的餐厅都是很多人来尝试。这边是一个装修的非常新潮的泰式餐厅，如果不告诉我的话，我完全猜不出这是一个泰式餐厅。不过走到它门口是可以闻到一股泰式香料的味道。我走了一圈，看到基本上今天所有的餐厅都是被预约完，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来吃的话，一定要提前预约。现在是下午将近5点，差不多是观看夕阳的最佳时间。因为大家可能应该已经听说，在这个马步台 Hills 的33层楼有一个免费的可以给游客登上去的观景台，这个观景台可以直接看到东京塔，而且最大的好处是不用收费也不用预约，随到随进。在这个观景平台开放之前，好多人应该来东京都会去涩谷的那个展望平台，但那个展望平台要提前预约，特别是看夕阳的时候要提前很久才约得到，而且它的门票也不便宜，好像是要2000块日元。那这里这个免费的33楼观景平台真的是非常的佛心，可以开放给观光客免费的参观。大家记得如果来的话，就要到这幢最高的楼地上1层进入这个观景平台，可以直接搭电梯抵达33楼。那现在就带大家进去看一下吧。进来后直接走就可以看得到，这边有写33楼它的参观时间是从早上10:45到晚上9点钟，直接在这里等电梯。还没走进去已经可以看得到这个大堂非常的开阔，虽然这里是免费的，但居然好像人也不是特别多。如果等夕阳时间有点早，这边有好多座位，大家都可以坐着休息，在这个阶梯上也有休息的区域。那现在就来带大家看一下这边腐烂的效果。